就过来看看我，我家就住在台马里隔壁，那个是巴扬那个大蓝椒。你们那个原住民歌手不是很会改歌词吗？很多很多，对呀，那些乱七八糟改的。突然你又就过来，哎，突然啊，突然，那个花莲那个台东的突然山脉，突然，他的名字叫突然，突然，对对，你北原山脉是吧？有一个叫吴老师叫突然，哎，他姓祝嘛，对，就突然。就过来看看我，我家就住在台马里隔壁，那个是巴扬那个大蓝椒。哎，真的啦，我来改水节了，然后今天啦，突然，你有空就过来看看我。对，你要解释清楚。对，我解释清楚。没有入围是没事的，但是呢，你乱讲会被罚钱。没有，我来解释了。我家就住在都兰大南桥的那一边。大南桥。对，大南桥。对，台东我的大南桥。对。然后呢？有空就来看看你。对，有空就来看看我。在原住民的发音就不会有空就过来看看我。哎呀，我们原住民的国语就是这样子嘛。对，杨秀慧，一只鸟啊，活过了十万。黄彩彩华，小将华南干，活过了十万。你今晚来看看你，我该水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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真正我一条瓜。来，立了。好啦，好，你今天回去的机会。一种那个恶毒歌，一笔起的一种。我来唱一首很正气的一首歌，大气的歌，《刀剑如梦》。哟，还吹了哟，大气。来，干休息嘞。何去何从，爱与恨情难独奏，我刀划破长空，是与非动也不动，我醉一片朦胧，恩和怨是幻是空，我心一场春梦，生与死一切成空，匆匆去也匆匆，恨不能相逢，爱也匆匆，恨也匆匆，一切都随风，狂笑一声，惨叹一声，快活一声，悲哀一声，谁与我生死与共，爱也匆匆去也匆匆，恨不能相逢，爱也匆匆，恨也匆匆，一切都随风，狂笑一声，惨叹一声，快活一声，悲哀一声，谁与我生死与共。杯酒当歌，你我感情深厚，米酒套上绿茶，稻香绿喉咙借过，小喝再多喝一点，马拉桑开心生活啊，管他摆当摆完，是否拍到脑后，刷剪吉他唱歌到天亮，阿比一束槟榔两颗，一切便忧愁，山竹一支快活一刀，长叫一声叹火一声，一口就配一口肉，拿出吉他刷下吉他唱歌到天亮，阿比一束槟榔两颗，一切便忧愁，山竹一支快活一刀，长声一叫叹火一声，一口就配一口肉，一口就配一口肉。
我乃感觉怪怪。啊，这个气势袂歹，他来得这个瓜叔，下面就是阿比一族。阿比一族就是也啊，对，因为阿比一族槟榔两颗。我们阿公阿妈在山上工作都是很累，就是很累的时候提神就是阿比一族，阿比阿弟哦。阿比阿弟一族就是威士忌加这个维大利汽水哦。所以你就是头一段唱正常的，啊，唱你个歪起来就对了。也不是说很歪啦，就是用这个原住民的生活的领域里面的套上歌词。但你唱歪还唱得很有感情呢。啊，对，我就是很正义的人呢，歪不起来啊，歪不起来。我唱歌就是歪不起来。来来来，都要苏月荣，你招对。已经换衫，是辛苦啦。你无代志，什么辛苦？我都无去洗啊，去洗。不是，伊都要看了，伊家己一个刺激着。哎，给晚上别好好的表演一下，唱跳。我第一摆知影讲，咱小港有温泉。阿拉讲，不去辛苦要痛死。来，苏波两句首第一道歌哈。来，我心来慢慢啦。一边开始唱跳，那个跳。来，干杯起来。来，苏又荣。嘿，苏波两。朋友拢拢看到了吼，苏又荣的改变，以后拢安尼穿安尼好吧？哦，以后拢穿安尼好，穿其实穿这样很凉哎。你还是洗完澡比较好哎，洗完澡比较好。洗澡前跟洗澡后不一样，洗澡后不一样，轻判若两人，空气清新的水。对，这门面的苏又荣的粉丝喜欢吗？